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大方水彩教室。在上一个视频中，我们聊了水彩的第一个基本画法平涂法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下衔接法。衔接法可以分为两种，一种湿接法，一种干接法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湿接法。我们先用黄色颜料在纸上画一个黄色的方块，在黄色没有干的时候，我们调出一个蓝绿色的颜色，在黄色旁边趁湿画上蓝绿色色块。我们观察一下两种颜色中间的衔接处，两个颜色可以非常自然地融合在一起，不会留下比较坚硬的线条。我们再来尝试一下，我们调出一个红色，在水彩纸上画出一个红色的方块，然后我们洗干净水彩笔，再调取一个蓝绿色。趁红色没有干的时候，我们在红色的旁边画上蓝绿色。我们也来观察一下两种颜色之间衔接的地方。这两个颜色中间的衔接呢，没有比较坚硬的线条。色块之间的衔接的柔和度取决于含水量的多少。如果我们调的颜色含水量比较多，那么颜色就会融合得更加自然。现在我们来尝试一下多色衔接。我们也是先调取一个黄色，在纸上画出一个不规则的黄色形状，然后洗干净水彩笔，我们再蘸取红色，调出一个红色，在黄色的边缘按照你的想法衔接上红色。然后我们可以调取另外一个颜色，在这两种颜色的旁边按照自己的想法画出一个其他的颜色。我在这里画出一个蓝绿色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出这三种颜色都可以互相非常协调地融合在一起。我们再来尝试一下。我现在又分别蘸取黄色和蓝色，在我们刚才画的图形旁边画上其他的颜色进行衔接。大家也可以尝试使用不同的颜色衔接，画出不同的图案。同时我们也可以在练习的时候控制水的多少，来体会不同的效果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干接法。我们先用红色的颜料画出一个方块，你再画出一个黄色的方块，现在我们要等待颜色变干。等颜色变干以后，我们可以在这个色块旁边再画出其他的颜色。我们看一下干接的效果。干接法可以产生比较坚硬的线条，比较适合画一些坚硬的边缘、物体的外轮廓，比如说建筑等等。现在这个颜色已经变干了，我们在颜色的旁边再来尝试接上其他的颜色。我们调取一个蓝绿色，在红色的旁边画出蓝绿色的色块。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湿接法和干接法的区别。这是湿接法，它的中间的颜色会互相融合，而干接法它中间的颜色是没有融合的，会产生一条非常明显的线条。我们在黄色的旁边也画出一个蓝绿色色块。同样，这个黄色和蓝绿色中间产生了一条非常坚硬的线条。下面我们用干接法继续来做一些尝试。我们来画一个立方体，先调一个
亮面的颜色，黄色。用黄色画出立方体的顶面。等颜色变干以后，我们画出立方体的灰面，调一个用黄色，里面稍微加一些其他的深一些的颜色。我在这里加入一些红色，画出立方体的另外一个面。顺着黄色的边缘，我们画出立方体的正面。这里使用的方法就是我们上一个视频里面聊的平涂法。画完立方体的正面以后，我们让颜色变干。现在颜色已经干了，我们调出立方体的背光面，调一个比较重的颜色。我在这里把红色和蓝色进行了调和，调了一个比较深的颜色。沿着黄色和红色方块的边缘画出立方体的背光面。我们注意观察，这三种颜色结合的地方形成了一条非常明显的边缘。接下来我们用湿阶法尝试来画一棵树。我们先调出树的亮面颜色。树的素材可以在网上找到，我们调出一个黄绿色，先画出树的亮面。画树的时候尽量的使用点法，可以画出树叶的不规则形状。使用大小不同的点组织画面，让树叶变得更加丰富。我们在这里使用的是同一种颜色，画出树的亮面。树的边缘点要小一些，树的中间点可以大一点。我们画的这些点呢，大小形状要有所区别，尽量的让它变丰富一些，但是没有固定的规律。现在我们调出树的灰面颜色，按照我们素材提供的明暗，我们画出树的暗面。这就是我们前面聊的衔接法，让颜色能够在湿的时候自然地衔接在一起，不会产生很明显、非常生硬的边缘。一定要注意，我们现在画的时候，前面的颜色并没有完全干。如果等前面的颜色已经干掉了，那我们画的颜色就会产生非常生硬的边缘。所以我们可以控制每次画画的面积。如果手速比较慢，那么我们可以控制我们画的面积，画小一点，多画几次。现在我们使用刚才调好的颜色，画出更多的细节。我们调一个更深一点的颜色，画出树的最暗的颜色。仍然是在颜色没有干的时候进行衔接，让颜色能够比较自然地融合在一起。同时我们也要控制水的用量，不能用水过多。如果用水过多的话，就会在纸上产生水痕，冲掉原来我们画上的颜色。树的边缘，我们用小笔点出树叶。这样我们就把树冠基本上画完了。我们接下来
画出树干。我们调一个树干的颜色，稍微往我们刚才调的颜色里面加入一些印度红，让颜色变得更暖一点点。画出树干。画树干的时候，我们用笔尖来控制，画出比较细的线条。用笔尽量的慢一些，可以控制练习，让手变得更稳一点。继续往下画，画出树的主干。在练习的时候，可以多在网上找一些树的素材，多多练习。现在我们调一个更重一点的颜色，画出树干的暗面。接近树冠的地方，因为受不到光线的照射，所以树干颜色会更重一点。我们顺着刚才画好的树干复勾一次，让颜色稍微有些变化，然后画出树干主干的暗面，这样树干就有了一些体积。画树干呢，主要就是用我们前面聊的干结法，树叶是用我们前面聊的湿结法。现在在树叶里面勾出一些树枝。其实在画的过程中，各种方法都是配合使用的，没有固定的一个套路，只是为了方便讲解，把画法区分成干结法、湿结法、拼图法等等。当我们多画几张画熟练以后，各种方法就能随心应手的使用了。这样我们这个树基本上就画完了。我们现在再来画出地面部分。地面部分可以画得非常概括，画出地面的颜色就可以了。现在整个树的大致形状就画完了。为了让树看起来更加生动一些，我们可以给树增加一些细节。我们调一个亮面的颜色，然后把笔尖揉散，笔上的含水量非常少，在树的边缘处点出一些细碎的形状。注意，这时候笔尖是打散的，可以干擦出一些树叶的形状，让树的边缘变得更丰富一些，同时也能丰富我们画面上的视觉效果。调一个更重一点的颜色，同样在我们画的树的暗面的地方也干擦一些颜色。这个时候我们主要是用干擦，我们可以把笔尖在调色盘上使劲按压一下，把笔尖打散来画，这样就可以画出各种丰富的笔触。给树干现在也增加一些细节。画出树干比较粗糙的感觉。
随着我们增加细节越来越多，整个树呢也就显得越来越立体。OK， 视接法我们就讲到这里，下个视频我们继续聊干接法，用干接法做一个小练习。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